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好，哥哥好。好，那我们队伍的哥哥姐姐已经准备好在后台，要带来给你们一场很精彩的表演哦。但等一下我会需要你们小朋友帮助我们，因为我们Dora会遇到一些困难跟麻烦了，需要你们还要认真看，要帮我记住，需要你们帮忙做一些小任务哦。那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准备好的话，我们哥哥姐姐就要带来表演喽。怎么那么多人啊？哎呦，忘记跟你说了啦，他们呢是这次要跟我们一起去纸梦森林的小伙伴们哦。真的假的？我最喜欢热闹了。那我们准备出发？还没啦，我们又不知道路。小朋友们，我们要去探险的时候，一定要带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地图。那小朋友们，我们赶快1、2、3一起喊 map 哦。好，1、2、3。好 ，Dora 跟 Boots，你们今天想要去哪里探险呢？要去亚马逊丛林，还是去很多是的非洲大草原啊？各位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告诉妹，我们要去哪里？纸梦森林。纸梦森林，我看一下哦。哎，我好像把去纸梦森林的地图放在家嘞。那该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虽然我没有去纸梦森林的地图，但是啊，我知道有个地方，他们那边住着很多很聪明的人，那个地方好像叫聪明村，他们一定知道怎么去纸梦森林的。那你赶快告诉我们前往聪明村的路怎么走，我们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好，那我就现在跟你们介绍纸梦森林吧。纸梦森林啊，总共有5个村，第一个村啊是很聪明的聪明村，很聪明的小青春，还有很多爷爷奶奶很有爱心的亲切村，总是很忙碌的闪电村，还有啊，总是充满活力，让人家感觉很开心的活力村，还有听到名字就让人害怕的老大村。那我你要去聪明村的话，那个聪明村就在那边，对啊，往那边走就对了。好，谢谢 map。对，往那边走就对了。拜拜。模范生1号。我是模范生2号。你要玩9×9乘法表吗？好啊，那我们来玩吧。 5、6、7、8，9×9乘法表啊！8、7、9×9乘法表啊！18、9×9乘法表啊！96、9×9乘法表，36。18、9×9乘法表啊！哎，不，你看他们好认真哦，他们在干嘛？他们在念什么啊？是咒语吗？不知道，我们去问看。好啊，好啊。大哥哥、大姐姐，你们在念什么啊？是咒语吗？我们在背9×9乘法表啊。 9×9乘法表，为什么要背9×9乘法表？因为我们很聪明啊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猜是巫师，去武器手。是吗？不是，我们是聪明村的。那我们平常呢，就是很聪明，然后我们会背完整9×9乘法表哦。没错，我不只会背出完整的9×9乘法表，我还知道好多人的知识。既然你们那么聪明的话，可以告诉我们前往纸梦森林的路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但我们有一个条件哦。什么条件？就是我们有一本很古老的旧书，可是
帮你们喽。好啊好啊，当然可以呀、交给我们吧。太好了。可是大家要注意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你们要小心捣蛋鬼。没错，他会在路上突然跳出来哦。当我们遇到捣蛋鬼的时候，要说什么呢？捣蛋鬼，别捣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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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错。交给你们喽。路上小心，拜拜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是亲切说公。我想我应该到新界村了。那他们在干嘛？还是我们去问问看？你们好啊，爷爷奶奶们，你们在做什么呀？我们在打太极啊！你们好啊，这里是亲切村哟。看来我们是到了亲切村。小朋友们，你太早了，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你们是走过来的吗？哦，对啊对啊，我们从聪明村走过来。那真是辛苦你。大热天的，别中暑了，我带你们到那边的树荫休息一下吧。等一下，我忘记了啦，我们来这边是要找一样东西的。一样东西是什么啊？如果我们能帮你们的话，就尽管告诉我们吧。我们从聪明村走过来，他们说他们需要一本很旧的魔法书，你们可以帮我们找吗？原来如此，好办好办，找到书就行了吧？没错，那我们就出发吧。突然想到一件事，我们之前的老人眼镜好像忘在闪电村。啊，对，好，你不讲我都忘了。要是没有眼镜，我就看不到字，也找不到书。那就让我们去帮你们找啊。等我们帮你们找回来，你们就可以帮我们找魔法书啦。啊，对了，我上次忘在闪电村的村长家了，请你们帮我问问看吧。村长家是吗？是的。那我们就去帮你们找喽，拜拜，拜拜。路上累了，尽可休息哦。我想我们应该到闪电村。请出去看看吗 ？Hello， 小朋友你们好，我们是要找村长的。村长吗？可惜他现在在开会哦，可能要开好几个小时。哎，那要怎么办啊？是我们很急耶。我们要找亲切村爷爷奶奶的老花眼镜，是很着急的事。可是我们先帮你们转达，那你们等我们5分钟可以吗？可以。小朋友，不好意思，刚刚跟村长开会的客户突然要求我们交出2份紧急报告，我们还要去亲切，我们还要去买糖果哎，我去活力村买糖果？你们为什么要去活力村买糖果啊？你们不是在开会吗？因为活力村最有名的东西就是他们的糖果，客户说他们现在就一定要吃到。对啊，可是我们就算再有效率，也不可能有第3个人一起去帮我们买糖果吧？那就让我们去帮你们啊！谢谢你们。那我们就出发吧，出发喽！活力村在那边，就往那个方向那边走就好了。那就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向日葵班1号。大家好，我是向日葵班2号。
到果粒村了。他们在做什么呀？我们去问问看，走走走。哎，Hello，请问你们在找什么吗？你们好啊，我是 Dora，他是我的好朋友 Bert。Hello，去哪里呀？我们想要去找糖果屋。哦，糖果屋，我知道在哪里哦，就在那个方向，要带你们一起过去吗？好啊，好啊。哎，可是糖果屋的老板小姐好像被老大村的人带走了。带走，被带走，被带走是什么意思？被抓走了吗？是吧？我们其实也不太清楚，我们只知道糖果屋的店门口贴了一张好大的纸条，上面写暂停营业，有急事请到老大村找我。那该怎么办？我知道，我们一起去老大村找他们。不对，我们要先去糖果屋确认看看有没有其他的线索，这样我们才可以知道在哪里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吧。等一下，那是老大鬼，怎么办？全部推倒。怎么办？老大鬼要推倒我们的题目了！快点，1、2、3，老大鬼别捣蛋！老大鬼别捣蛋！小朋友们，我们再大声一点！老大鬼别捣蛋！老大鬼别捣蛋！哦不，讨厌。我们把老大鬼赶走了。哇，我们追了好久好久的积木，差点就要被捣蛋鬼推倒了，谢谢你们！不客气。那既然捣蛋鬼被赶跑，那我们就去糖果屋看看吧。好啊，好啊。 1、2、3，我们抵达糖果屋了。真的哎，上面写着有急事，请到老大村找我。那我们就去老大村看看吧。好啊，好啊。对啊，而且老板小姐人很好哦，她都会分我们好多多做的糖果。老板小姐人那么好哦。对啊，但是听说老大村的人啊不会笑，老大村的人总是很严肃，老大村的人没有开心过。没有人知道老大村的人长什么样子，没有人知道老大村人在想什么。如果要去老大村的话，我觉得你们还是做好心理准备比较好哦。我们不能陪你们去。哎呦，没关系啦，我想应该没事吧。我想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我可以保护 Dora 的。没问题，交给我们吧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输了啊，好可惜啊！再来，剪刀石头布，我要输了，真是太好笑了吧？这多搞笑啊！下一个，剪刀石头布，哦，没输没赢的，剪刀石头布，哇，我要输了，为什么一直输啊？真的很奇怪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布，剪刀布，那个穿着围裙的，应该就是糖果屋的老板小姐吧？可是他不是被抓走了吗？怎么在跟他们玩游戏啊？还是我们得去问问看？好啊，好。你们好啊！你们在玩什么？你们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我们是要来找糖果小姐的老板，那个就是因为我看到你被抓走，但要你。我被抓走，被谁抓走？老大吗？怎么可能？老大才不会抓走我嘞，是我自己要来的啦。对，就是对不起。因为就是需要他，对，
你们看起来就很可怕。很严肃嘛。可是你们刚刚在猜拳的时候，明明看起来他们好玩吗？你们都没有笑，你们都这样，都不笑，看起来那么可怕。你看他们不知道开心是什么，开心就是开心的时候会想要跳舞，会想要唱歌，会想要演戏，会想要变得更开心。我们好像就是开心不起来呢。没关系，我们练习，好吧？我们练习开心吧。开心不起来了，怎么办？想一下。想想哦。小朋友，你们知道怎么办吗？怎么办？想一下。我知道了。他们要的应该不是变开心的方法，而是需要一颗快乐的心。对了，一颗快乐的心，但是要怎么样才能获得一颗快乐的心呢？我想一下哦。我知道了。小朋友，你们赶快跟着我大笑3声好不好？1、2、3，哈哈哈！你看他们笑得超开心的哎。对了，我们一定是需要他们的帮忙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以帮我们找到快乐的心吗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出发吧。Go！拜拜，跟着我们一起走。拜拜。好，各位小朋友知道 Dora 跟 Boost 到底需要什么吗？需要什么心？快乐的心。但是我们在需要快乐的心之前，我们是不是需要先找到一些前面的有一些老人啊，是不是需要帮他们找信物？是。好，那我们每一组派一个队服大哥、水服大哥、大姐姐，我们出来帮我领这个任务卡，好不好？帮我们 Dora 跟 Boost 一起找到任务，找到那些信物。好，刚刚那个新切村的老人是不是需要老花眼镜？对。还有啊，那个上班族是不是不需要吃糖果？没吃到就会很可怕。对啊，我们都要帮助他们，才能让老大找到快乐的心哦。那各位小朋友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准备好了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的大哥跟大姐姐就会带着你们一起去寻找那些信物哦。好，大家准备好，那我们就准备